诸葛亮领兵进西川，把荆襄九郡托付给了关羽，给他留下了八个字，是北拒曹操，东合孙权。只有这样，荆襄才能保全呐。诸葛军师是兵分三路，前边派了两路先锋官，从汉路走的是张飞、张翼德，由水路进军那是赵云、赵子龙。诸葛亮带着简雍和蒋琬居中，在传令的时候交代的很清楚，让张飞和赵云呢都奔这洛城，你们谁先到了谁立头功。所以是水汉两路并进的。张飞的人马走得挺快，一路上是秋毫无犯，因为军师再三嘱咐不许骚扰百姓，特别告诉张飞绝不允许鞭打士卒。这些日子三将军还真没犯脾气，他知道他要取的这地方可不大好打呀，就是这八郡，你过不了八郡呢就到不了洛城，到不了洛城立不了头功啊。要说张飞和四弟子龙那关系可十分密切，不过打起仗来兄弟可就顾不了许多了。张飞想立这头功啊，他知道八郡这地方不大好过。怎么回事呢？张飞在荆州就经常听人说这西川多豪杰，英雄有的是，尤其镇守八郡这位是一位老将军，此人姓严，单字名严，两辈履历过人，刀轻马快，有万夫不挡之勇。据传说呀，他比老将黄忠还大个一岁两岁的，不过说那力量比黄忠大多了。此位是智勇双全，镇守八郡，代管三八呀。这三八这地方大了，就是八东、八西、八中啊，都在哪儿啊？这八东啊，就是现在的开县、万县以东、巫山以西、大宁河中上游一带；八西是现在的四川、河川一带；八中呢，就是现在嘉陵江上游一带等处。这要是算在一起，那是多大的个面积呀！没两下子，这八郡守得住吗？您别看老将严严守着八郡，从八郡到洛城，大小关隘三十几处，到处都有将军把守。可是那些将军呢，百分之百都是老将军严严的门徒和部下。自从西川的法正、法孝直到荆州请来了刘备，老将军心里头就好不痛快，常常叹息呀，哎，我主刘璋这是怎么了？你怎么能够把刘备请来呢？此人人称世之枭雄，如果把他请来，那就等于引狼入室，我西川危矣呀。后来老将军听说刘备真的要想取西川了，把涪水关拿下来，呵，老将军几次披挂，几次上马呀，要提刀前往取刘备的首级。可是他镇守的这个地方太重要了，他要一走啊，别人恐怕就守不住。如果有人要把八郡给拿了去，那怎么得了啊？所以老将军呢，强忍住胸中这口怒气没走了。现在他听说了，他听说诸葛亮要由荆州起兵，兵分两路来取八郡，越过八郡要会兵于洛城。老将军严严一听，什么？想从我这儿过去？长了几颗头啊？除非是像长三头，尖生八倍，你能打我这儿过去？我找你还找不着呢，现在送到门上来了，
我让你知道知道你家严老将军的厉害。他问探报，谁是诸葛亮的先锋官？张飞、张翼德。哦，原来是这个猛撞人呐、啊！我听说此人十分粗鲁，是个有勇无谋的匹夫之辈。他想从我霸郡这儿过去，休想！他当时传令，你就把汉路禁军以诸葛亮为首的，连他手下的文臣武将，把名字都给我说出来，坐好囚车，每个囚车前边把名全写上，坐一个大号的囚车，那干什么呀？专门为装诸葛亮的。我把他们全都捉住之后，装入囚车，送往成都，交于主公，让主公刘璋、刘季玉看一看我西川有俊杰，也让他们知道知道俺严颜不老。吩咐完了，嘁哩咔嚓两天的功夫，把木龙囚车打好了，车上都挂上牌子，牌子上写着名，头前第一辆就是张飞的，就摆在城前了。有探马呀，报与了三将军。张飞一听，什么？他城前摆着什么呢？启禀三将军，摆了不少木龙囚车，上面都有名，都写的谁呀？头一个就是您。把张飞气乐了，这严颜有点意思啊，他给我准备的挺齐全的。哦，打算把他的三将军装在这笼子里送哪儿去？给您送到成都去。送成都去，这回我把那牌给他换换，写上严颜，把他装里边给咱军师送去，你瞧怎么样？三将军那感情好，不过可有一样啊。什么呀？这严颜老将可不好惹呀，您可不要轻敌呀、啊、去你的吧。这老将他那把骨头能有几两重啊，我哪有那么大功夫在这儿跟他磨分呢、啊、我还得飞马越过这个八郡，赶到洛城，我得抢到死将军子龙的前边，要不然呢、啊、咱这头功就得不着了，明白吗小子？明白了。好，点炮进军。这两下啊，全都憋足了劲了。张飞将军是马不停蹄，日夜兼程啊。前面探马来报，启禀三将军，前边已经到达了八郡。张飞把乌骓豹勒住了，传令扎住营寨，然后他带着十几个小校登高一望，得先查看查看地形啊，跑上一座山头。张飞龙眼神这么一看，哦，这儿就是八郡啊，这地方不大呀，别看地方不大，这地势可太险要了，正在要路咽喉口，怪不得刘璋派老将严颜在这儿镇守呢，这地方是一人把关，万夫莫入啊。嗯，地势很险要啊。张飞正看着呢，有个小校过来，三将军啊、哦、您看见了没有？看什么呀？那城前那一小堆堆。哦，那什么呀？那是囚车。是啊啊、哦、那第一辆前面那个，那就是您的。去去。张飞这气，瞎介绍什么呀？谁的？要不是军师再三嘱咐，今儿我非揍你一顿不可。把这小肖吓得一吐舌头，忘了，忘了三将军的脾气了，光看他这两天特高兴了。三将军高兴主要原因是抢得洛城，得头功，有这么个动力。哦，张飞一看真把囚车准备好了啊，听说里边还有我们军似的呢。好你严颜呐，我也给你来个出手的。来啊，咱们先回去。
带领着小校回到了大营。当时升帐，张飞叫过一个军校来，你呀，上那八郡城中去一趟，见见那个严颜，你跟他这么说，记住了没有？三将军，记住。哎，我可告诉你，你可得冲着点，横着点，知道不知道？咱们这是跟他们八郡呢，第一个照面，两两相，让他知道知道咱们荆州人马来者不善。你呀，今儿个到城里边去，就等于三将军我去一样，你要给我耍了锐气，丢了威风，回来我就揍死你。遵令。这小校当时本儿把胸膛就挺起来了，把肩就端起来了，脸儿就扛起来了。张飞乐了，哈哈哈哈，对，就要这下，给他备马。小校骑马到关前一叫官，说是个下书的。严颜吩咐一声，放下吊桥，开棺，把这军校放进来，带到我的帅府。这小校来到帅府，这么一看，哟，气派不小啊，刀枪如麦穗，剑戟似麻林呐、啊。西川军兵一个个是招装整洁，盔明甲亮，威风啊。传出话来了，让小校报门进。小校一听，哪能报门进呢？那多给三将军丢人呢、啊、不理他，大踏步的打外边进来了。嚯，西川的将校一看，行啊，就这么个小校，就这么冲，荆州的兵马不善呢、啊、别人不知道，三将军有话呀、啊、来到帅堂前一拱手，严老将军请了，我奉我家三将军的将令来告诉你一声，三将军让你赶快献城投降，若早献城池留你一条老命，献城一晚，等我家三将军杀进霸郡是鸡犬不留。哎呦，可恼啊！啪，气得老严颜一拍虎胆，怒吼了一声，腾一挺身站起来，匹夫张飞有什么惊人的本领，敢口出狂言？来呀，将此儿郎推出去斩首！且慢，旁边过了一人给拦住了。老将军，两国相争不斩来使，这小校不过是奉令来传话，将军何必动怒？把老将军气得直哼哼，难道我就这么把他放回去啊？你们瞧他这样子，站这样洋洋得意，目中无人，有其族必有其将，看您这小族就看您那张飞了，我这么把他放回去，我心里这口气出不来。来呀、啊、将他的耳鼻割下，回去告诉那飞贼，让他早来关前受首，你家老将军把囚车都给他准备好了，他要是真的能够放聪明一点，让他自己跨进我的囚车，才能多活几日。说着刀斧手把这小校推出去，鼻子拉掉了，耳朵割下来给放回来。这小校一进大帐都没模样了，把张飞吓一跳，啊，怎么如此模样？哎呀，你张飞一句没听明白，也甭问了。这羞臊了我的小校，等于是羞臊我。来，点炮取关。一声炮响，张飞领着500精兵杀出来，在关前骂战，催动胯下的乌骓马，哇，一名手中的丈八蛇矛。叫严颜老贼赶快来马前束手。骂了半天呢、啊、这关里边没人掩御，是城门紧闭，吊桥高悬。张飞把老严颜给吓住了，不是，老严颜把那小校割掉了鼻子放回去，
他马上就做了准备了，刀也抬过来了，马也备好了，准知道张飞立刻来讨战，老严严要和张飞决一死战了，让张翼德知道知道我严严是何许人也。旁边有几个谋士把这位老将给拦住了，老将军，您可不能力敌张飞呀！啊！老严严听到这会儿不高兴了，怎么？你们长他的威风，灭我的锐气？不是，老将军，您虽然上几岁年纪，可是您的武艺十分高强，各拔敌将并不在您的眼下。可是这个张飞，这个人很厉害，长坂坡前一声怒吼，曾喝退曹兵百万。老严严一听，你这话里话外不还是长飞贼的锐气吗？您等我把话说完呢。张飞是远路而来，此将有勇无谋，而且酒后无德，喝醉了酒之后爱闹脾气，爱鞭打士卒啊。我们早听说过，这样啊，您不要跟他去打，咱们就紧守城池不动，他要来攻城，咱们就多准备前弓硬弩，就把他隔到咱们城池外边这儿，日子不用多，个八月他粮草就尽了。这张飞呀，等不了个八月，他就发了脾气了。他一喝酒一闹脾气，打他那士卒，士卒能不记恨他吗？这样一来是众叛亲离，在没有接济的粮草，非贼可擒呐。不比您这么去硬打硬战强吗？老将军您想想。哎，严严一听有理，可有一样，那飞贼要来关前骂战。嗨，老将军，您打了一辈子仗了，这激将之法您还不懂吗？那算什么呀，他骂吧，能把谁给骂个跟头啊？他骂呀，咱们装听不见，他要离远了骂咱不理他，离近了骂开弓放箭就射他，说不定一箭还许射死张飞呢。嗯，列位先生言之有理，来，关门紧闭，拽起吊桥，日夜严加巡逻防守，城头上多准备滚木雷石，强弓硬弩，调动城中所有的民夫，把雷石运上城楼，列位将军要多加小心，严加防范，不得有误。遵令，遵令。严严在城里布置好了，所以张飞骂官呢，老严严没出来。三将军在关前骂了大半天，累了，收兵回去了。第二天早晨接茬来骂，就这么着一连骂了十天。严严呢，甭说亲自出关，连一兵一卒都没出来，气得张飞大吼一声：“攻城！”那哪攻得上去呀？刚到护城河边，就让人家拿弓箭给射回来了，可把张飞给气坏了。这怎么办呢？战不能战，打不能打，计不能进，也不能退，在这儿这么耽误着，那我四弟子龙有水路，蹭楞一下不抢到洛城去了？那头功不归了他了吗？嘿，严严呐，你这个老滑头，你怎么不出来呀？张飞气得哇呀呀怪叫，他一眼看见了河岸那边啊，摆着二十几辆木龙囚车。张飞吩咐一声：“去搬石头来，都给我撒了！”气着咔着稀了哗啦，城楼上的探报报进了帅府。严严一听，什么？张飞在外边扔石头砸木龙呢。老将军笑了：“这就行了，怎么说明他呀已经是按耐不住了，这他就要鞭打他的士卒了，慢慢的他军心离散，我就要收拾他了。”张飞骂了一顿阵又回去了，他可真火了。哎呀呀，一耽搁这么好几天，攻城不下，酒来喝上了，以酒浇愁啊，
三将军手下的军校有点害怕了，坏了，咱们三将军喝上闷酒了，喝完酒一闹脾气，他可就要打人了。打了吗？没有。喝着喝着，张飞一愣，哎，他叫着自己的名字，别喝了，军师可嘱咐过呀，不许饮酒误事，发脾气鞭打士卒。我这是怎么了？我这是跟严颜赌气呢。哎呀呀，张翼德，你要是真有本事，你用个计把老严颜治喽，干嘛坐在大帐里喝闷酒啊？对，有了。他低头半晌，想起了一条妙计，马上把军校找来了，你们给我找他这么百八十人，就站到他那吊桥前，给我骂城啊，换着班骂，骂得严严出了城，你们算立下了奇功，我必有重赏。张飞把这波骂将派出来了，站在那儿骂，骂了五天，这严严呐没露面，城门还是关着。哎呦，这招不好使，嘿嘿。张飞一想，你看看，斗勇不行，斗智不行，难道说我就不是这老匹夫的对手？别着急，我再想想。嚯，这回三将军真下了功夫了，俩手掐着额头啊，他在这帐篷里就折腾开了，蹲蹲坐坐，啪啪卧卧，站起来走了好几趟，最后咔哧一下坐桌子上了。砰，咕噜噜，啪哗啦，什么这么乱呢？把那酒坛子碰地下去了，坛子也打了，酒也洒了。外边的那些军校机灵打了个冷战，坏了，三将军呐，在里边砸开了，把酒坛子都摔了。哪是摔了？张飞呀，终于想出了一条计，有了，我必须如此这般。腾腾，他来到帐口这儿，点手叫那些中军来，来来，都进来，过来呀。那些中军一看呢，全都瞪着个眼睛，拉着个架子往后退。张飞这气，我让你们过来，你们跑什么？哦，我没喝醉，进来把那破坛子弄出去，现在我有计了。这谁受得了啊？您有计有这么折腾的吗？这些中军进来把这大帐收拾收拾。三将军，您有什么计了？嘿，福儿过来，你们必须如此如此。老贼是自然受手，霸俊可得呀。哦，就一将军。就从这天起，张飞呀，不骂官了，不讨战了，整天派些人呐到山上去砍柴火。哎，严颜老将得到禀报之后一愣啊，这飞贼怎么回事啊？没烧的了，怎么也不骂官去砍柴火去啊？他派几个小校改扮成汉军模样，夹杂进去，你们给我探一探。这几个小校啊，就混到张飞的这些军校里边来了。又过了两天，这天三将军在大帐前往那儿一坐，把这些砍柴的全都找来了，其中啊也有这霸俊的西川小校，这俩站在最后边，抻着个脖子，瞪着个眼睛，提心吊胆的要听两句，心说可别让这张飞看出来，看出来脑袋就得搬家呀，能看不出来吗？张飞呀，是装没看出来。我说你们这些日子打了多少柴火了？骑兵三将军打了不少了。我光是让你们整天出去打柴火去吗？不是，您是让我们以打柴为名，蛮哄霸俊的军校，不让他们看出来，让我们去探寻别的道路，怎么能够从这霸俊城绕过去？对。你们探听出来了没有？禀三将军，我们探听出来了。
从此往西北有一条小路，非常僻静，咱们可以从那条路啊绕过霸郡。嗯，对，咱给老贼严颜来个迅雷不及掩耳，哎，咱就不打他这霸郡了，过去就完了。哪有那事儿啊，咱们转过去打他，给他来个脑后摘金。哎，可不许走漏消息啊，谁要是走漏消息，我定斩不容。今夜三更，咱们悄悄的是暗度霸郡。遵令。哎呦，霸郡俩小校这么一听，这趟可没白来呀、啊、他们溜出了辕门，一口气跑进了帅府，就告诉严颜了，张飞今儿晚上啊要从咱霸郡城这绕过去。啊，老将严颜一听，何该飞贼当灭，我可不能再闭关这儿坐着了，今晚上我要带3000人马埋伏在小道两旁，等看见张飞的时候先让他过去，他不能光走人马不动粮草啊，待他辎重粮台上来的时候，咱们是一起动手啊，先把他的辎重截下来，断了他的吹，张飞呀、啊、是不打自亡啊。就是这个主意，二更天严颜就把人马带出去埋伏好了，刚交三鼓，有探报悄悄来禀报，张飞的人马过来，严颜藏在树后，容眼神一看，果然一哨人马朝小路走来，为首一将，黑盔黑甲骑黑马，手提点钢枪，一边走那枪还轻轻直摆动，那意思好像是不许他的军校出声。哦，严颜认出来了，这叫那张飞。便宜你，我先把你放过去，等收拾了你的粮草之后，我再杀你也不迟。嚯，这汉军呢、啊、一个接一个捋捋行行过去了没完，过了半天光过军校不见粮车呀。嗯，严颜有点奇怪呀、啊、这过去多少人马了，不行就打吧，别等这粮车了。对，他刚要传令，这令还没出口呢，猛听身后一声炮响，到，随着这炮声有人是哈哈大笑。哇哈哈哈哈啊，老将严颜转过身来一看，几乎喝了个目瞪口呆，在自己身后啊又出现了一个张飞。